陈天果然是业余界的台球高手，他年少时就经常参加本市的各种民间赛事，并在19岁夺得业余组9球冠军。但后来负面新闻增多，媒体报道他长期酗酒，经常在比赛结束后彻夜狂饮。再后来，陈天被诊断出单手肌无力，再无法打台球了，从此销声匿迹。现在的他只能靠开超市打发时间，真可惜。他曾经打得那么好，也想成为职业台球选手。今天5个微信买烟，1个现金支付可乐，一共207.3元，我给你记好了。好。这个很难吗？难吗？来来来，你试试。知道，就是凭感觉，我天生对这些东西敏感。这样做几何题，我不用推算，看一下图形就能知道角度的数值。我走了，拜拜。哎，等会儿，你看那桌球吗？嗯。你那2号能打进去？能打中，但入不了袋。但母球应该也会入袋。哪个袋？中袋。我走了，拜拜。哎，你就那么想打台球吗？嗯，因为我想变得跟潘晓婷一样好。九球天后。对，这是我的梦想。你知道吗？你刚才的判断有问题，明天下午早点来，我跟你好好讲讲。你答应教我了。